花一直在质疑说，他们在六月十四号提出申请之后，然后陆陆续续你们都没有叫他做异动，然后直到9月30号下午之后，你们才突然叫他做异动啊？确实是如此吗？哦，没有，这个我们在七月、八月啊、九月都历次的，几乎历次的这个回复意见里面都有要求他要做异动。那主要叫他做异动的原因，是因为他的排放量有更改吗？对，那正因为他在环评的部分，他有硫的成分改变了，那镁的部分他也要依照环评的承诺去下修，所以这个部分在审查作业办法里面都是属于要办理异动的这样的一个程序。所以异动不用试车，照道理来讲就是很单纯的只是做表格转换吗？对，因为它是属于污染量下修，也没有增加污染物排放，所以它不需要去申请试车，只是一个简单的表格的转换而已。